就行了。你看我这牌子。多少？多少？啊。大没问题。你卖完了？我是你们的。啊？你们的好了。这给你拍出来了。你家那个干的没有吃，那个放正常的。还退的。哎，不能退，不能退，不能退。哦，这不中。能退啊？我就这把这把墙挡了。他该把蜘蛛挡你再退啊？哪蜘蛛挡呀？这蜘蛛。对呀，我也用过这个情况。